熊信宽兴奋地跑上台，拿着手机狂拍讲座。31岁嘻哈歌手熊仔夺下最佳作词人奖，感谢伟大功臣。拿了一个作文奖。谢谢我妈，小时候有帮我报名国语日报作文班。感谢小时候学作文才能写出好词，熊仔学历惊人，是建中台大电机系的高材生。来自学霸家庭的他，父母亲是台大退休教授，爷爷95岁博士毕业，是全台最高龄。奶奶更拿过台湾生最多博士的金氏世界纪录。这不是那种给你好好听的，这是那种给我好好听着。我不是那种一直在那讲的。我都直接走上台拿奖了。不止熊仔高学历，红毯主持人黄轩也是学霸。我是陈明珠，我是 Yellow 黄轩，这是高雄 K Town 音乐不会被飞到。与陈明珠联手主持红毯，黄轩首次接主持棒，流利口条，语速获好评，语言天分也惊人。你今天是已经不是全家总动员，你把那个隔壁村的也找来了。不止说原住民语，还能切换英语、客语、台语。黄轩是泰雅族和阿美族的混血儿，出生在音乐家庭，从小学乐器。成绩好的他高分考上建中，但他改念师大附中，一年就休学。还有个新生代歌手也很厉害。谢谢所有人，我是台北市内湖区李全哲。创作歌手李全哲12岁时就开始创作音乐，受到父母的熏陶，让他自学弹吉他。高中担任热音社社长，还考上美国伯克利音乐学院。今嘛去看金曲奖，拢是一挂我无熟悉的人呢。啊，我就甲讲，啊，就是因为你无熟悉，所以咱金曲奖才介绍互你熟悉啊。用实力证明自己，夺下最佳台语专辑奖。新生代乐团百合花乐团将传统音乐和摇滚结合，以专辑《不是路》创造年轻一代台语歌谣。本届金曲奖才华洋溢。TVBS 新闻张美如、张启云，高雄报道。想扩大国际视野，掌握趋势，请订阅专门报道国际新闻的 YouTube 频道 TVBS 国际 Plus， 记得要开启小铃铛哦。